大家文千万字，大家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昨咱新闻讲到，白沙屯妈祖已经决定今年进香的时间。一般妈祖出巡，沿路拢会打香条。另外，出名台语歌家后，嘛有写到陪你坐点医疗。听你讲少年的时阵，你有偌高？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就是条，倒摇条，读第5条。幼长长的物件，咱讲条，像咱讲金条、银条。另外，算幼长物件的单位，咱讲一条路、2条锁啊、3条歌、4条新闻、1条股，还佫有7条钱。另外，算代志法律的单位，咱讲法条、条例。若是代志真严重，咱讲代志大条。另外，头前讲到另外一个音读做疗，像讲医疗、化疗、1疗医啊、2疗吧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2个词。头一个读做医疗，也就是长椅；第二个词读做花雕马，嘛有人直接讲斑马、花斑马、花罗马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2个词甲做伙。譬如讲阿明带汤生元阿孙去踅动物园，坐伫咧医疗，看花雕马，还佫有看其他的动物，看甲满天钻金条，要杀无半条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条，另外一个音读做疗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